荆棘从一同生长，经历过挫折的伤才迎来芬芳。梦想在每个清晨敲打我心房，送你片汪洋，身在就起航，勇气是信仰，永远不彷徨。上集没想到大马猴二狗先装野人又装老虎，把俺们耍得团团转，还抢走了赵林的腰包。不过幸好食物都在，还是赶快出发去找虎妞吧。神奇的饮料，赵林，赵林，蒲公英给你吹。谢谢你熊二，我还是要把日记本找回来。赵林，赵林，你别回去找了，回头再买本新的不就行了？可是没日记，俺和熊二也照样能帮你找到虎妞啊。还有我，你们不明白，那本日记写满了我和虎妞的回忆，还有我们的照片，它对我来说很重要，所以我这不好意思，肚子打鼓了。熊二，咱们去给赵林找点吃的吧。熊大熊二，赵林，我去找点水，很快就回来。熊大，好了没？来了。熊大，你看多大的蜂窝呀！太好了，有蜂蜜又有苹果，赵林肯定会高兴的。咋了？啥声？有点像是……差不多了。光头强，你们保护赵林，居然在这偷偷砍树。你们不要误会啊，我不是在砍树，我只是在收集一种饮料。收集饮料？我现在可是一名导游，让我来告诉你们吧。其实啊，我是在搜集白桦树的水分。白桦树的水分是一种纯天然的森林饮料，不但能抗疲劳，还能抗衰老。所以说嘛，等等，喂，快还给我！那是我给赵林留的。不好意思，俺渴了，俺可不可以再喝点呀？不行，光头强，你这么聪明能干，肯定有办法收集更多的，是不是？那当然。那就让俺再多喝一点嘛。那好吧，反正这里多的是白桦树，我多收集一点就是了。熊二，别喝那么多，这是要留给赵林的。熊大，你也尝尝。熊二，咋样呀？好喝吧？哎呀，再多喝一点。熊二，再来一瓶。你们居然把我收集的饮料都喝光了。忘了告诉他们了，白桦树枝可是被称为天然啤酒的呀。光头强，你回来了。还有没有呀？走开，走开，俺们再去多收集些饮料。熊二，
真好喝、啊、真是服了你们这两头熊了。熊二不管怎样我一定要找到虎妞。强哥是你吗？这脚印难道是来虎妞好痒呀虎妞脚印脚印怎么会没有了呢虎妞你到底在哪儿啊虎妞虎妞是你吗啊老鼠走开走开强哥你怎么在这儿啊我苍蝇拍对了你看见熊二了吗熊二他不是跟熊大一块找吃的去了吗哎，我们边找边说吧大宝猴你看那有果子果子啊别烦我我正忙着呢别看了咱们肯定被耍了不可能你看这个我和虎妞的相遇写的是一波三折看得我都感动得哭了这能是假的吗那你慢慢感动吧懒得理你你不吃我吃我的果汁大宝猴你快过来哎呀又怎么了快过来你看看这个难道是老虎的脚印太好了沿着脚印我们就能找到老虎了等等我等我你干嘛停下来啊停不就是叫声吗打我干哈还不明白这边有脚印那边有声音说明啥呀两只老虎聪明分头行动脚印呢应该就在附近了原来是他们好像就在这儿了咋没动静了呢这啥玩意儿谁把瓶子挂树上了这人真无聊搞笑不要过来救命啊赶紧跑这好啥呀来你也来喝几口吃人了奇怪了到底跑哪儿去了我们到那边看看吧他们也在找却不能让他们先找到原来在这儿等等怎么是狗熊啊睡着了不是这熊夏天也冬眠吗把这熊抓起来应该能值不少钱熊二跑哪去了好像是熊二的声音这边这头熊这太沉了住手快把熊二放开快放开熊二大马猴原来是你盗猎是违法的知道吗少废话今天这头熊我要定了强哥我们怎么办呀放心吧有我呢大马猴我是不会让你抓走熊二的嘿嘿熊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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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你还怎么嚣张！你居然敢砸我帅气的脸！我饶不了你！别跑，我不是故意的。熊二，熊二，熊二，你没事吧？还想跑？熊二，站住！别跑！熊二，你快醒醒啊！熊二，香。哎，你要干嘛呀，熊二？熊二，江哥。你也很想喝呀，你喝高喝吧。救命啊！熊二，你放开我，你别走呀，别走嘛。别追了。二狗快走啊，二狗快起来呀。这个你也来一口。熊二，他们怎么都成这样了？你们居然不大俺玩。他们什么时候才会清醒过来啊？我也不知道。大马猴二狗趁夜晚露营又来偷袭我们，想得到日记里虎妞的线索，可一只猛兽忽然出现把他们吓坏了，难不成这是虎妞在帮助我们？请期待下集猛虎逼近。烟花开遍山高，繁花沙沙作响，日记本珍藏着季节的芳香，指南针在跳荡，自由在我身旁，森林的美好永远都不会忘。绝猛烈四季变换，林海茫茫，一起沐浴北方的阳光，这冒险还很长。冬雪笑容溪水流淌，更换熄灭曙光在前方，有伙伴有力量。绝猛烈我开遍山岗，浪漫沙沙作响，绝猛烈世纪本珍藏着季节的方向，正在跳荡，自由在我身旁。